讨厌你。从你见到我到现在都没有。OK， 他有照顾我了 ，OK 啦。哦，就这样这一句话就好了哈。哎，他有照顾我了。哦，听说就是金钱上还是有照顾你这样。我就说有就好了。不想儿子吗？想他没有用啊，他人家有家庭，而且他工作那么忙。我跟我一只狗狗相依为命。哦。哎，马尔济斯。哎。叫想祥，吉祥的祥，还好啊，我有他作伴，不寂寞。现在老了就是牙齿有掉了，要做牙齿，然后心率不整，然后我就是有点痛风，有一次紧急送医院，然后结果我以为我中风，右半边不能动，我以为我中风，哎，我找一个。才认识大概两三天的一个妹妹，她就很帮忙的，早上五六点钟帮我直接送到医院，到医院一检查，一抽血检，说是我是痛风，因为痛风有禁止吃很多种不能吃的东西，对，然后她就叫我要戒这个。这样一戒的话，本来52公斤，现在变44公斤。哇，对呀，瘦那么多。对，跟以前的长裤穿不下了，要掉下来。太松了。嗯，腰太松了。然后哎，无所谓，这个都无所谓，我只要能喘气就好了。那最近有跟潘老师联络一下吗？我讨厌你。从你见到我到现在都没有。OK， 他有照顾我了 ，OK 啦。哦，就这样这一句话就好了哈。哎，他有照顾我了。哦，听说就是金钱上还是有照顾你这样。我就说有就好了。了解。嗯，但是也是好多年没见了。嗯。从那个时候开始就没见了。是，都有好一阵子了，好久了。会想儿子吗？想他没有用啊，他人家有家庭，而且他工作那么忙。我自己说一下这个不好，那个不好，你干嘛去麻烦人家？